我发现我老公的证件照好帅呀！这还是我老公吗？这是同一个人吗？有点像逃难的，大家就说我们犟不犟吧？这是我的酱应该放对了吧？看你吃的，你啊，不然要被骂的。不然它不好吃，没有人推荐，大家也不要再去吃。去码头的路上，还是要来买一个海龟冰淇淋。还没吃过，对呀，来这里必打卡的，芒果味的，是吧？还是我最爱的芒果味。哈哈哈，又要被吐槽了，冰吃太多。好可爱哦，这个小乌龟。嘟嘟嘟嘟，嗯，就像那个乌龟一样，嘚嘚嘚嘚。乌龟也看了，也吃了，也买了，圆满了吧？走吧。看吃买，啊，对还哦，抱它。对呀、还有生日蛋糕也是乌龟的。机车还了，然后领了证件，我发现我老公的证件照好帅呀！这还是我老公吗？这是同一个人吗？那个是我20几岁的。哇，这个照片还迷倒多少女孩子？没有啦，后来因为驾照不用再换了。哦，好了，我们现在要返程喽。还是溜溜最幸福。溜溜这大包小包的，看上去特别搞笑，有点像逃难的。验票结束，直接上船了。老规矩，还是坐楼上吧。我们选了一个位置坐下来，坐的右边，因为待会儿可以看见那个讲解给我们讲那个什么跨海大桥。要离开喽，小溜去，拜拜，拜拜。溜溜有没有一点点舍不得？台湾1天1夜。妈妈，我发现一件事，回程的时候船没有像去的时候一样晃，重点是我想要它晃啊，并且那个导览也有说是因为我们回程的时候是顺风。哦，是吗？对，我们昨天听导览说，回程的时候坐右边会看到跨海大桥，结果就在那边，真的看到了，就那个凸起来的地方，那个就是跨海大桥。我就不知道它跨什么，应该是跨琉球吧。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！猜猜我们来干嘛了？老刘都忍不住笑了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我们又来丹丹汉堡了。高雄的哦，来最近的，1小时。我们来这里最也算顺路最近的一间，然后我们来再重新再点一次。我们上次吃错的丹丹汉堡，因为上次老刘把酱放错了，这次老刘又特意点了赤肉羹，还有上次没有吃到的米糕。买个吧。大家就说我们犟不犟吧？有点犟哈，我们还是这一间里啊，那个内堂的都没有，只能在这外面吃，有风扇。然后老刘去旁边的 7， 他说想去找位置，但是又觉得不太好，没有在 7买东西，然后在那里吃丹丹。结果他说走进去一看，一大堆人在里面吃丹丹。我说我们就在这里吃吧，这里有风扇，其实静下来也还好。我们点了一个9号餐，一个吃肉羹，该我们了，然后一个鸡腿堡，溜溜点了一个10号餐，2个腿，点了一个香酥米糕，一个甘梅双拼。
老刘把酱都归位了。没有米糕啊？有米糕啊？米糕在，没有米糕啊？没有米糕你就问他要。我是点了米糕，这个不是米糕。这米糕，米糕是这样的。啊，米糕是这样。但是打开我看看来。哦，那米糕是这个。我以为是像那个我们吃的那个米雪那样。我就以为是同那个跟阿力哥一样。这是我的酱应该放对了吧？这个是吧？是上次没有放这个酱，就吃起来就很普通。就这样不这样配？你看我们老刘加辣的，虽然说加辣是加在这里面，但是你也要量力而为的，是不是加太多了？全加。咋样？加辣了会不会好吃一点？味道比较重，就有点微辣，提味嘛。辣我觉得比较容易有食欲一点。对，就是加了。吃了辣了以后，你又觉得比较好，就觉得嘴巴里难受，你要狂喝水。就是加辣和没加辣，你觉得哪个好吃一点？还是有加，因为它味道变重了。哦。然后又有微辣嘛，微辣又提味，香香的吧？汤吗？哦。刚找出来了。觉得有点咸呢。对吧？就变重口味，然后更咸。还是有一股豆瓣酱的味道。上次有朋友说，这个豆瓣酱的味道应该是我们四川人喜欢的，其实大多数人喜欢，但是我不太喜欢。可以，我还是来吃我的鸡腿吧。要不要先吃个米糕，试看看？加酱油。试一下。那米糕要加酱油。米糕要加酱油膏。是吗？是。是淋上去吗？是啊，不然就淋一点，吃一点。你吃看看吧。啊，会不会多了？来，我来看。哦，台中米糕不会这样做。它里面真的是米耶。对啊，米糕啊，它把它做成用炸的。不错吃。我以为是会用那个碗装的。我想象中的是和那个米雪糕一样，就跟肉粽差不多。里面有花生，好吃哈。另一种风味，因为用炸的。它米糕本身味道也就很香，加上炸了酥脆的外衣，它唯一就是变更酥脆，因为吃米糕不会有酥脆啊。要长一点吗？米糕不会有酥脆啊，因为它是炸的嘛，外皮会酥脆。为什么我这个是辣的？为什么我这个是辣的？我觉得我点的是不辣的呀。哦，辣腿堡，但是我点的是不辣的，他肯定听错了。老公昨天收拾好了吗？啊？昨天收拾好了吗？干嘛？昨天晚上收拾好了吗？好了，我睡觉。你们没有？我一直做梦，我做好多梦，将奶粉放进去。接下来是不是该摇了？它这是裁出来的。哦，咸酥鸡。不是咸酥鸡，鸡块。哦
那鸡冠长这样，不是，这是甘梅鸡块，新品的鸡块。但是造型跟咸酥鸡差不多。珍珠鸡，这咸酥鸡啊？看你撑的，你呀、不然要被爸爸打。看我女儿多惨呀！她说差点没呛到，不然要被爸爸打。怎么说？那枪对哦，对啊，枪当然被打。对啊，没有看。那外人不懂的，还以为我们女儿收入变态呢，对吧？哇，回车上了。车上又是什么让我们这么炎炎夏日，在没有空调的地方吃饭？就是为了那一口气，就是为了要再尝试，要把它吃对。老公这一次怎么样？我觉得它米糕蛮有特色的。米糕很软，很香。它那种米糕在台中应该是吃不到，就是里面很软糯，外面也炸得很酥脆。不是它的做法，果然做法是用米糕下去炸。不是，我觉得网友推荐的真的没有踩雷的，怎么没有人给我推荐那个甘梅地瓜条？果然它不好吃，没有人推荐，大家也不要再去吃。甘梅地瓜条不是说是那个吗？鸡块吗？你甘梅地瓜条你也不喜欢？甘梅地瓜条和鸡块它是双拼，那个鸡块我觉得不好吃，地瓜条也没有很好吃。它那个鸡块里面的肉炸的有点老，没有很嫩，就不像那个大的鸡腿里面配的那个大的鸡块里面炸的，就是汁多，然后肉也嫩嫩的那一种。好了，我们的丹丹汉堡也吃完了，现在回家吧。哇，回家的路上突然看到彩虹了，好美哦！因为我们刚刚在嘉义的时候，那边还在出太阳嘛，这边就有点下雨了，大家可以看到地面是湿的，然后一抬头，远远的就看到彩虹，而且越来越明显，越来越明显，好开心哦！视频中也能看得很清楚。说如果在我们这里，它是看得很清楚的哟。距离上一次看到彩虹是我们在新疆的时候，妈妈，有印象吗？溜溜？上次看彩虹是我在学校里。大陆吗？我们上次去新疆的时候也是啊。妈妈，哇，那彩虹好漂亮。